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听书学史。今天我要给大家介绍多米尼克·罗霍老师的著作《少食的乐趣》这本书。众所周知，少食对于健康的重要性早已成为了一个常识。少食不仅有助于减肥，还能通过饥饿来延缓细胞的老化，提升身体的免疫力。尽管如此，很多人仍然会不由自主地吃得过多。您是否也有这样的困扰呢？其实并不是因为您意志力薄弱而无法减肥，而是缺乏正确的减肥知识。今天视频的内容包括以下3个部分：第一，容易发胖的人的5个常见特征；第二，瘦人都在做的5个习惯；第三，少食生活中应该加入的3个意想不到的食材。首先，让我从第一部分容易发胖的人的5个常见特征来开始解释。经常观看我们频道的朋友们，想必都在努力追求健康的饮食习惯，然而有些人依然无法轻松减肥。这些人可能具备一些导致容易发胖的特征。如果您拥有这些特征，即使在努力减肥，效果也会大打折扣。为了能够高效的减肥，大家首先需要了解自己容易发胖的特征，这是至关重要的。本书介绍了容易发胖的人的5个常见特征，这些特征是：1. 使用大号的盘子； 2. 过于执着于科学的饮食方法； 3. 从早到晚总想着吃； 4. 每天都在称体重； 5. 父母肥胖。听到这里，很多人可能觉得这些特点都符合自己，特别是听到父母肥胖这一点，可能会让一些人感到绝望。但请别担心，稍后我会提供问题的解决方案。首先是第一个特征，使用大号的盘子。如果导致您容易发胖的原因是因为使用大盘子来吃饭，那么瘦下来其实非常简单。我们对食物的感知不仅限于味道和气味，还包括视觉信息，如颜色和摆盘方式，这些都会影响到我们的饱腹感。因此，餐具的形状和颜色在健康饮食中也很重要。餐具的大小会直接影响我们摄入的食物量。有研究表明，仅通过换成比平时小的餐具，就能减少10%的食物摄入量。这是不是很惊人呢？相反的，研究还发现，将平时使用的餐具换成更大号的，同样的食材会多吃31%。因此，本书作者建议使用直径在5厘米到15厘米之间的小盘子，把食物装满小盘子，我们就能通过视觉来欺骗大脑，用很少的食物量就能获得饱腹感。接下来是第二个特征，过于执着于科学的饮食方法。经常观看我们频道的朋友们可能会发现，不同作者的书籍内容和观点有时会相互矛盾，这很是让人感到困惑。然而，这其实是必然的，因为科学上并没有一个绝对正确的饮食方法。当然，像酒精和薯片这样的食物，科学上几乎100%被认为对身体有害。但对于应该吃白米还是玄米，蛋白质和脂肪的比例应该是多少等问题，其实是没有明确的答案的。或许您正因为过于执着于这些模糊的正确性，导致自己产生了压力，这反而成为了发胖的原因。总是想着应该吃什么，不应该吃什么，对饮食过度关注，这种状态常见于那些进行饮食限制的人。本书作者指出，这是一种典型的不健康状态。在这种自我压抑的状态下，压力带来的负面影响往往会超过饮食限制所带来的好处，最终导致一切都将变得不顺利。现在市面上关于饮食的健康书籍主要有2种类型，一种是聚焦于营养学或医学的，另一种是关注人类心理健康的。在现代社会，科学证据这样的词语被过分推崇，能够展示客观数据的前一种书籍常常被单方面关注。然而，我们人类不仅仅依靠营养素生存，心理健康也是我们维持健康的重要因素之一。要健康的减肥，仅有营养学的知识是不够的，我们需要从饮食心理到餐具的颜色和形状，全面地审视自己的饮食习惯。那些过分执着于科学饮食方法的人，不妨试着放松一下，也关注一下自己的心理健康。接下来是第3个特征，从早到晚总想着吃，也就是所谓的吃东西成瘾者。
导致吃东西成瘾的主要原因是压力。当今社会充满了各种压力，无论是工作还是人际关系。为了暂时逃避这些压力，人们往往会选择暴饮暴食，一旦开始就很难以自拔。我们身体的适应功能非常强大，压力引发的暴饮暴食会使体重迅速增加，甚至爬楼梯都会让人气喘吁吁。然而，身体很快就会适应这种过重的状态，但心里却难以迅速适应体重的增加，会因体重增加而感到沮丧，进而积累更多的压力，最终陷入体重增加的恶性循环之中去。更糟糕的情况是，压力使人们更容易想吃高热量、高脂肪的食物，如黄油面包、甜点等。这些食物只会让腹部赘肉进一步增加，这样一来，体重也会不断增加。要摆脱这种恶性循环，唯一的方法就是停止情绪化进食。对于吃东西成瘾的人来说，食物就像是某种毒品，一旦遇到不愉快的事情，他们不会试图去解决问题，而是立即求助于食物，来逃避现实。要打破这种负面循环，作者建议遇到不愉快的事情时，要有意识地去面对它。用食物来解决压力只会延缓问题的解决。虽然有些问题，如人际关系等，即使再努力也无法完全解决，但即便如此，能够意识到问题所在，并用语言表达出来，比如“我现在很生气”等，也是非常有效的。作者建议，当您遇到不愉快的事情时，不要立刻去拿一包饼干，而是停下来对自己说：“现在我感觉很不开心。”通过这样做，您就能冷静下来，就会与压力保持一定的距离。一旦能够做到这一点，您就可以告别肥胖的恶性循环了。接下来是第4个特征，每天都在称体重。现代社会中充斥着各种关于标准体重、一个月减掉多少公斤等广告语。这些广告语可能会让您每天都去称体重，您可能会为每天这一数字的变化而欢喜或忧虑。不幸的是，如果您每天都在关注着体重的变化的话，您可能已经陷入了容易发胖的人的陷阱之中。首先，体重并不是衡量您健康状况的客观标准，因为健康的肌肉和不健康的内脏脂肪相比，前者要重得多。比如，当您开始进行肌肉训练时，肌肉是人体组织中密度最高的部分之一，增加肌肉会自然地导致体重的增加，这是一个好的现象。相反，如果您因为对自己生活的控制感到疲惫而停止运动，那么就会在体内堆积脂肪。由于脂肪的密度低，体重会暂时减轻，而这并不是一个好的现象。可以看出，在健康维护方面，过度关注体重的变化毫无意义，有时甚至会对健康产生不良的影响。比如，当体重没有增加时，您可能会放松警惕，认为自己可以增加食物的摄入量，从而导致过度进食。那些不经常称体重的人更容易倾听自己身体的声音，并根据身体状况调整饮食内容和饮食量，因为我们的身体每天都在发生变化。如果您习惯每天晚上洗完澡后都称体重，那么现在就应该立即停止这个习惯。接下来是第5个特征，父母肥胖。从遗传学角度来看，父母的肥胖对孩子的影响其实微乎其微。同样的父母，他们的子女如果在不同的家庭环境中成长，一个可能是瘦子，而另一个可能是胖子，这表明环境对体型的影响更为重要。那么，为什么父母肥胖会增加孩子发胖的风险呢？原因有2个。首先，肥胖的父母通常有着不健康的饮食习惯，饮食习惯和口味偏好大多在童年时期的家庭环境中形成。如果您从小就习惯吃高热量、高脂肪的食物，这些不良习惯可能会延续您的一生。其次，认为父母肥胖，孩子也注定肥胖的观念是错误的。如前所述，遗传对于体型的影响微乎其微。尽管父母肥胖，但很多人依然能够保持苗条的身材。相信自己，通过个人的努力，您完全可以改变这种宿命。接下来是第2部分，瘦人都在做的5个习惯。
在前面我总结了容易发胖的人的5个常见特征，恐怕很多人都有这些特征，但不用绝望，因为只要掌握了正确的知识和习惯，您就一定能减肥成功。尽管有些人并没有刻意节食，但却能保持身材的苗条。看到这样的人，您可能会很羡慕，甚至会自怨自艾，不明白为什么自己无法做到。在这里，我想介绍一下与瘦人相关的5个习惯，只要模仿这些习惯，你也能更接近理想的体型。这些习惯是：1. 常与瘦人为伴；2. 记录饮食日记；3. 聪明的选择坚食；4. 有意选择不平衡的饮食方式；5. 大量饮水。首先是第1个习惯，常与瘦人为伴。和胖子做朋友的人往往也是胖子，而瘦人则往往和瘦人为伴。尽管这听起来有点残酷，但反过来想，不妨利用这个事实。也就是说，为了减肥，你应该有意识地与瘦人为伴。在当今社会，瘦身非常受人推崇，因此瘦人通常也很想炫耀自己的瘦身秘诀。只要问一问他们为什么能保持苗条，他们通常会很高兴地告诉您。这样一来，通过与瘦人为伴，您就可以获取减肥的真正信息。另外，和瘦人一起吃饭也很重要。这样一来，您就会不知不觉地适应他们的饮食习惯。如果您通常会点一份大分量的意大利面和一个甜品，但您的朋友却点了一份小分量的意大利面，那么你也会相应地减少摄入量。通过与瘦人为伍，您将打开一扇全新的大门，进入一个全新的世界。当然，并不是非得只和瘦人做朋友，但您可以在各种场合下多听听瘦人的意见，尽量吸收瘦人的思维方式和习惯。接下来是第2个习惯，记录饮食日记。每个人的最佳饮食都不尽相同，这是一个事实，就像每个人的面部形状都是独特的一样，人体的构造和特性也是千差万别的。然而，我们往往会忽略这一点。在饮食方面，不同的人对食物的消化吸收能力也各不相同。有些食物对某些人来说是容易消化的，而对其他人来说则不然。这意味着并不存在适合所有人的一揽子最佳饮食方案，大家必须自己找到最适合自己的饮食方式。因此，每天记录饮食日记就变得非常重要。记录每天吃了什么，吃了多少，何时吃的，以及当时的身体状况。通过积累这些数据，您将了解到什么食物对您有益，以及什么会导致您的体重增加。那些平时随意进食的人，请务必利用这个机会，仔细观察一下自己的饮食。从简单的饮食日记中，您将看到许多以前未曾了解过的关于自己身体的信息。接下来是第3个习惯，聪明的选择坚食。过度饱食是导致过度肥胖的主要原因之一，这一事实不容忽视。我们现代人生活在一个食物丰富的环境中，随时都能轻易地获取食物，几乎没有人家里完全没有食物。现如今，进食变得越来越流行，本频道上也介绍过各种进食方法。然而，根据这本书的说法，我们首先要考虑的不是有意识的进食，而是无意识的控制饮食量。据说，消化一顿饭需要4到6个小时。如果在食物尚未完全消化的时候进食，那么已经摄入但尚未消化的食物就会开始发酵。这样一来，消化系统就会受到损害，细胞受到伤害，老化过程会加速。虽然理想情况下应该完全停止进食，但实际情况往往并非如此。强行进食可能会导致日常饮食量的增加，最终导致卡路里过剩。那么，瘦人是如何处理饥饿感的呢？这本书指出，瘦人不是强迫自己忍受饥饿感，而是通过聪明的选择坚食来控制自己的饥饿感。这些高质量的坚食能够提供持久的饱腹感，同时又控制了卡路里的摄入量。其中最佳的例子就是坚果。坚果富含蛋白质和食物纤维，能够提供持久的饱腹感。如果您发现自己难以控制饥饿感，那么可以首先尝试将所有的零食都替换为坚果。接下来是第4个习惯，有意选择不平衡的饮食方式。
刚才提到了坚果是一个不错的选择，但是也许有些人会担心，如果总是吃坚果，营养平衡会不会被打破呢？实际上，根据这本书的说法，追求营养平衡并不是减肥的正确方法，这可能有些出人意料。让我们来详细看看其中的原因。在现代的营养学中，每日所需的营养素摄入量都有详细的计算，人们被告知应该每天摄入规定的量，比如蛋白质应该摄入多少克，每日的卡路里摄入量应该是多少。这些细致的计算可能会让人感到厌烦。然而，请想一想，人类历史上，我们真的每天都摄入相同量的营养素生活吗？如果我们观察自然界，夏天和冬天的食物供应也是完全不同的，所需的营养素也会有所不同。换句话说，每天都摄入相似平衡的饮食，对我们的身体来说是极不自然的。如果要想一天内摄取所有推荐的营养素，饮食量必然会增加。因此，与其追求每天均衡的多道菜，从原料和少食的角度来看，实际上偶尔单盘菜或饭团可能更合适。对于那些一直努力追求均衡饮食的人来说，也许需要一些勇气去尝试，但试着偶尔用一顿饭来满足自己，也未尝不可。接下来是第5个习惯：大量饮水。根据本书的说法，最近甚至有研究表明，水可以帮助燃烧卡路里，水会引发体内的热反应，从而提高新陈代谢率。尤其当你感到饿的时候，喝茶或黑咖啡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，可以分散你想吃东西的冲动。请仔细观察您周围那些瘦的朋友，他们是否经常在办公桌上或客厅里准备了水或茶，并频繁地饮用。接下来是第3部分：少食生活中应该加入的3个意想不到的食材。这3种食材是：1. 青鱼罐头；2. 寒天；3. 一天50克的糖分奖励。首先是第1种食材，青鱼罐头。我们的大脑中有60%是由脂肪构成的，为了维持其功能，就需要摄取足够的 Omega-3 脂肪酸。但要在一天内摄取到大脑需要的 Omega-3 脂肪酸并不容易。或许你会想到服用营养补充剂，但很多市售的补充剂往往都已经氧化了。所以，最好的选择还是从像鱼类这样的食材中摄取优质的 Omega-3 脂肪酸。这就引出了青鱼罐头的出现。根据本书的说法，仅仅吃掉1罐青鱼罐头的1/4就足以摄取一天所需的 Omega-3 脂肪酸。青鱼罐头的油中不仅溶解了大量的 Omega-3 脂肪酸，还含有不可或缺的使免疫力提升的维生素 D。此外，据说1罐青鱼罐头就相当于半杯牛奶的钙和1块里脊的蛋白质。为了高效地从青鱼罐头中摄取 Omega-3 脂肪酸，作者建议将罐头存放在干燥阴凉的地方，并每6个月翻一次罐头，以便里面的油脂能更好地混合。青鱼罐头非常美味，如果您还没有尝试过，我建议您趁这个机会试试看。接下来是第2种食材，寒天。饮食对我们的身体和心理健康都是至关重要的。如果单纯是为了身体健康，每天都吃一些难吃的东西将很不利于心理健康。很多人都有想吃美味甜点的时候，而绝对不会发胖的寒天甜点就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寒天和魔芋一样，热量很低，可以膨胀填满胃部，让人迅速获得饱腹感。更重要的是，寒天具有各种功效，其中最典型的是可以包裹在肠道中积累的糖类和脂肪一起排泄出去，这是非常棒的功效。接下来是第3种食材，一天50克的糖分奖励。最后我要介绍的是糖分。一般普遍的说法是，过多的糖分是对身体不好的。但是根据本书的观点，每天50克左右的糖分是可以接受的。作者认为，对某些人来说，太严格的规则有时会产生相反的效果，因为无法忍受而选择放弃继续，最终导致反弹。为了避免这种情况，就必须放宽规则。所以，为了使饮食更加有趣和美味，给自己一天50克的糖分奖励怎么样呢？50克的糖分可以是一片脆皮披萨或2个春卷的糖分。虽然只有少量的糖分，
但可以制作出各种各样的菜单。对于健康的少食生活来说，最重要的是持之以恒，不能固执的过度努力，这也是通往健康之路的一种方式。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。如果你喜欢我们分享的内容，记得点赞、订阅并开启小铃铛通知，第一时间获取我们的更新。在下次的节目中，我们将继续为大家分享更多有益的书籍。再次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